你中天蚕蛊毒一事，终不忍的，这是对你的报应。圣上今日政务繁忙，惹得龙体欠安，您先好生休息，臣妾改日再来。莲儿，朕如今有个事儿，心中烦闷不已。圣上乃九五至尊，受天下万民敬仰，有什么事能让您烦忧啊？朕虽在万人之上，但也日日殚精竭虑，朝中诸事繁杂，朕劳心劳力。朕的知己只有你，可我为了江山社稷，不能将你留在身边。圣上有什么烦心事，不妨说给臣妾听听。即便臣妾愚笨帮不上您，但是您说出来，心里也好受些。你嫁给萧彻，受了诸多委屈，为了取得景和，不惜显身假戏真做，着实为朕做了很多。可你也知道，萧彻觊觎朕的皇位，这些年明争暗斗与朕作对。朕念在兄弟之情，一再容忍，可他却不念朕的恩情，仗着朕的宽容，越发不守本分。如今宫里宫外谣言四起，传先帝还有一份遗诏，是传给萧彻的，想来也是他在背后指使，谣言惑众。端王辜负了圣上的一片苦心，臣妾看在眼里，心里也是万分的心疼。臣妾只恨自己无能，不能替圣上分忧。若有什么臣妾能帮得上的，即便是赴汤蹈火，臣妾也心甘情愿。倒真有一事。何事？也并非什么难事。只要你当场指认端王，说是受他的胁迫，意外害死王皇后。先帝病危时，王太傅和你爹共同替先帝草拟诏书，朕才得以继承帝位。端王早就恨极了江家和王家，王皇后执掌中宫，自然是他的眼中钉。可是这样一来，岂不是会连累到我们江氏一门？这个你不必担心，朕自然知道你江家对朕的忠心。等萧彻倒台后，朕便送你去城外的大昭寺住上几个月，等风头过了，朕才派人接你回来，入主中宫，封你为后。有你这位入主中宫的江皇后，江家的荣华富贵更胜今日，你也会成为江家满门的荣耀。只要能替圣上分忧，臣妾自然会按照圣上的吩咐去做。萧墨，好个祸水东西，如此便把自己撇得一干二净。圣上，好你个江经理，当真是不知羞耻。起初听人说我还不信，湘皇后孝期未过，你就敢凭借一两分姿色行如此阿杂之事。哼，多亏王妃照料有加，
王爷才能痊愈得如此之快。本王是该好好去感谢一下王妃。属下近日听闻王妃入宫，但好似圣上并未传召，真是不要命了。你干什么？萧晨，你疯了？我是疯了，但远不如你。这是什么？风吹呀，吹动着你的背影后退。既然王爷已经看到了，那还要我说什么？正如王爷所见，这是紫荆花粉，长期吸入就会加重萧默的哮喘，让他折磨于病痛里，直至死去。你知不知道，紫荆花粉对你来说也是致命的伤害。萧默防备心中，若突然暴毙，只会引得各方揣测，举国动荡。对你我而言，这都是一个最好的方式。一个萧默而已，值得你拿命换吗？生死对我而言已经不重要了。你是留不住的人，只有放我下。你困住我的缘分，困住我的遗忘。你已经死过一次了，再死一次又何妨？你我终成不过，走了个小丑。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我的事情不需要你管，从今以后。困住我的城望，以后为谁的风凉，找些人来人往，也许我该往前闯。萧瑟，你在干什么？在人海茫茫。你的命是本王救回来的，就算你把自己的命视为草芥，也得经过本王同意。没有本王的允许，不准离开王府半步。小春，我知道你是利用我，可我如今不过是苟且偷生，为了复仇赌上了所有，所以我不能放弃，也别无所求。挣扎，伤人的话难言回家。你是留不住的人，却又放不下。你困住我的缘分，困住我的遗忘。你一眼我便慌张，自不觉的荒唐。你我终成不过，走了个多长。你困住我的欲望，困住我的城望，以后为谁的风凉，找些人来人往，也许别问三场，在这人海茫茫。现在到底应该怎么做，才能让你不受到伤害？句不停又谎话，后来又谎言，整个挣扎，伤人的话难言回家。你是
我沉浸在自己的痛苦中，想要凭借满腔仇恨撕破黑暗，却从未回头看见背后的这道身影。殊不知你的痛苦也并不比我少。自幼饱读诗书，理应明白恩怨须分明。消磨的仇要报，消彻的恩也要还。当务之急，得赶紧告知王爷所面临的险境。王妃，进。王妃，怎么了？王爷病了，昏迷不醒，一直在叫您的名字。快去看看。你怎么了？你说呀。圣上派人接您入宫，可王爷昨夜才刚刚交代过，让您哪儿都不准去。